您报道。中奖不重要，但是我觉得每次看到类似这种新闻呢，尤其是发生在南京，哎呀，看完之后心里边特别舒坦啊。下面还有一个发生在重庆的类似的诚信故事，一个叫王子云的上海人，89年他在三峡旅游的时候呢，把钱包给丢了，结果在重庆万州区，一名叫冉启凤的好心人，那时候给他借了300块钱，这好心人呢，借给他钱的时候，既没有留联系方式，也没有打欠条，地址也不知道，这个王子云为了还这300块钱，用了23年的时间，无数次来到重庆寻找这个人。下面来看重庆台给我们发来的报道。1989年，王子云一个人到三峡旅游，路过重庆万州，逛街的时候不小心将钱包弄丢了，吃饭都没有着落。这时在旅馆前台做收银员的一位年轻姑娘看到了王子云的窘迫，主动将自己的300块钱借给了他。这个姑娘就是冉启凤。她说你下次什么时候来，你什么时候还给我。在冉启凤的帮助下，王子云顺利回到了上海。他想着今后出差到万州时一定要去把钱还了。可没想到他不久就被派到了国外工作，一去就是8年。1998年，王子云回到国内，他到当初住过的饭店打听，才知道冉启凤到沿海打工去了，没有人知道他的联系方式。今年11月4号第四次来到万州，最终热心人提供了消息，冉启凤正在无锡打工，王子云终于找到了恩人的联系方式。王子云拿出了更多的钱，希望表达自己的感激之情，可被冉启凤拒绝了。他说，在别人最需要的时候伸手相助是做人的本分，自己其实已经淡忘了当年借钱的事儿。没想到王子云23年来一直在找他。那绝对是不可思议噻，根本都没想到噻，是说那个哪里想到嘛，几十年过去了，是说那个人都老大，哪还想到他会来找我，而且还不是一